我这该怎么办？没蛋蛋。性感女团 F4 前团长刘乐言近年积极转往中国发展，她时常在微博上发表亲中言论，让她有了女版黄安的称号。前阵子他将先前在台湾发布的亲中歌曲 China 上传至中国影音平台，并将其置顶在微博最上头，内容不忘填中以简体字写下，看到各大官媒党媒新闻都在台湾省，我欢天喜地的把我的歌曲 China MV 放上，没想到刘乐言一上传后却被审查机器人强制下架，判定他搬运影片，也就是有侵犯著作权疑虑，让刘乐言气到直接申诉，我是原创，而且我是本人，直呼自己是100%独资制作，更不顾公众人物形象怒飙脏话。而事实上，刘乐言近日为了酸台湾缺蛋，3月14日还发布歌曲《我没有肉肉，你没有蛋蛋》，没想到按赞人数仅403人，留言数甚至只有69人，看起来相当凄惨。